四川公车突爆炸，车窗震碎，15人受伤。中国四川一辆公车突然爆炸，造成15人受伤。据成都商报报道，18日下午6点多，四川乐山一辆公车行驶中突然爆炸，公车的前后挡风玻璃两侧车窗均震碎，造成15人受伤，其中1人重伤，目前均在医院接受治疗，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中。